经本，上一次讲到佛教给婆罗门女用念佛的方法，就能够知道自己的母亲死后神魂落在何处。我们知道大小乘佛法法门无量无边，所以门门都能成无上道。佛为什么不教他用参禅的方法，用持戒的方法，用持咒的方法，为什么不教这些方法，而特别呢教他念佛法？这个里面的含义我们一定要懂得。任何法门都能够得定，都能够开慧。佛法修学的总纲领就是定慧，这个是诸位必须要晓得的。所以无量的法门都是修定慧的方法，都是开智慧的门径。方法门径不一样，所达到的这个目标完全相同，但是这个里面呢确实有根性难易的差别。唯有念佛法门是三根普被，无论是立根顿根，而且成就快速稳当容易，所以他用这个法门教他，他果然算是不错，在我们法门里面来说，他是属于上根，上等根性的人，因为他一天一夜就得一心不乱，就得定。定中这个境界现前，他自己才亲自能见得到。佛告诉他，我是告诉他，你母亲已经升到忉利天，已经升天三天了，他未必能相信。那不踏实，可能这是佛安慰我的话，看到我很可怜，安慰我的话，未必是真的。那也能佛不妄语，大概是真的，这个信心不能踏实啊。亲自到地狱里面去见到了，这没话说了而且他母亲怎么升天的呢？决定不是佛力，这昨天跟诸位说过了是因为他自己，因为母亲这个正上缘，使他自己勇猛精进的，在一天当中成就念佛三昧。这个功德，他母亲是这个功德升天的。如果他自己不能够勇猛精进，得不到这个念佛三昧，他母亲得的福就没这么大他母亲得福之大小，随他自己修持功夫前身而定。这个理才讲得通啊，才是合情合理合法了所以过去儿孙呢飞黄腾达他的父母，他的祖父母都受到朝廷的封赏
朝廷为什么要封赏他的父母、祖父母？我们这个在历史上看到的，啊，朝廷上封官呢，啊，他父母虽然不在世，过世了，封他父母的爵位跟他这个自己的爵位相等，啊，为什么？他是孝子啊，他的成就是他父母调教出来的，他为了报父母之恩啊，所以才勇猛精进啊，父母祖父母对他都是善的赠赏员，是这么一个道理啊，朝廷才封赏。这个道理走遍任何诸佛刹土，走遍虚空法界，都受一切众生所肯定的，我们所讲真理永恒不变就在此地啊。所以我们读这个经才晓得怎样超度，超度得什么样的利益，才恍然大悟，这是真的不是假的啊。地藏经是我们大乘佛法的根本经，实实在在讲啊，要细说啊，但是我们这次受到时间的限制啊，我们只讲24个小时，不能够细数，将来我们一定再找时间详细的讲解啊，这个是我们修学的根本法，决定不能够忽略。端坐念啊，我们看的经文，释婆罗门女寻礼佛已，即归其舍，以一母故，这一句话重要啊，为什么能依教奉行？为什么能端坐念？这个端坐念就是以真诚之心，一心念佛。啊，以一母故啊，这就是发菩提心。你看，跟无量寿先生讲的原则就相应了。发菩提心，一向专念。这个觉华定自在王如来经一日一啊，不眠不休啊，我们在净土圣贤录里面看到宋朝迎客法师啊，传记里面记载啊，这个破戒的比丘造作许多的恶业，他最大的长处，他自己晓得造恶多了，将来必定堕地狱，他自己晓得，晓得为什么还要造业呢？习气太重了，遇到恶缘他自己不能够控制自己，但是知道将来堕地狱可怕，想到这个果报他就吓到了，他向同参道友请教，同参道友给他一本往生传，他看了之后非常受感动，关起门起来念佛，三天三夜不睡觉不吃东西，连水都不喝，一口气念到三天三夜，把阿弥陀佛念来了。啊，这个《阿弥陀经》里面讲的，若一日，若二日，若三日，到若七日，我们见到了。
这真的不是假的。啊，我们念佛念了七天，念了七个七天，佛都没见到，那个是不如法。一念念佛还有妄想，还有杂念，啊，所以没有感应。这个念佛是一个杂念都没有。啊，像迎客这个，因为恐怖地狱啊，救命要紧的，所以也是一个杂念没有。啊，这中等根性的人，婆罗门女上根人，一天一夜成就；迎客法师是三天三夜成就。啊，至诚恳切，这感动佛来应了。啊，那么这是一天一夜得念佛三昧的，啊，这个是得四意心不乱的，啊，或见自身到一海边起水用浮，多住卧兽净腹贴身，飞走海上东西吃足，见住男子女人百千万数，触目海中备注握手争取时代。这是婆罗门女定中所现的境界，他见到了，见到这地狱的现象，看到这么多人在那里受罪，接着我们再看底下这段经文，又见夜叉，夜叉是地狱里面的恶鬼呀，奇形怪异，奇形怪状，或多手多眼多足多头，扣押外出，利刃如剑。啊，这个利刃如剑呢，是讲他的牙齿锋利，驱逐罪人，使尽握兽。啊，这个地狱里的这握兽太多了，都在那里吃人，吃的是罪人的。啊，罪人当然看到握兽跑啊，所以夜叉赶着。拿这些受罪人去喂这些恶兽，啊，不但赶他们，复自布局，这个布局是鞭打，啊，拽打摔，头足相救，奇形外状，万类不敢久视。这个不敢就是不忍心看这个样子，啊，看到心地发软了，啊，这个是我们这个世间造作恶业的人堕在地狱里面受苦的形象。婆罗门女亲自看到啊，底下经文，时婆罗门女一念佛力，自然无惧。啊，她看到地狱这个现象，啊，这是念佛三昧之力支持着自己看到这个现象没有恐惧。啊，但是怜悯心不忍心看这个极其悲惨的状况，啊，那么到地狱里面，地狱里头也有人来照顾招呼他的，啊，有一鬼王
明月无毒，既受来迎，而圣女曰：“善哉，菩萨何缘来此？”啊，这个地狱的境界只有两种人能见到，一个是受罪的人，啊，到里面去受罪；另外一个是菩萨到地狱度化众生。只有这两种人，除这两种人之外，地狱在你面前你也见不到。啊，过去朱金咒老居士给我讲了个故事，这故事是真的。啊，他写在他的著作里面。啊，这个故事里面的主角是章太炎先生，他的老院长。啊，章太炎在生的时候曾经做过东岳大帝的判官。啊，这个判官呢，用现代的话来说呢，就是秘书长，地位很高啊。啊，在中国有吴越是大鬼王。管好几个省，他管五六个省。那这是大鬼王，他的地位仅次于阎罗王，阎罗王好像是皇帝，管全国的，啊，他好像是个诸侯啊，啊，管一方啊，比省大得多了。啊，他是个学佛的人。知道地狱里面刑罚了，很惨，啊，非常残酷。啊，他也有仁慈的心，有一天向东岳大帝建议，能不能把地狱里刑罚的这个炮烙之刑啊废除？啊，炮烙是什么？烧的那个铁柱子，烧红了之后叫受罪的人去抱啊，啊，这非常非常。残酷，我们讲不人道的刑罚啊！希望东岳大帝能够有仁慈心啊，啊，把这种最残酷的刑罚废除。东岳大帝也不说话，啊，就派了两个小鬼，啊，带着章太炎呢，实际上到刑场里面去看。啊，这个章太炎，就跟着两个小鬼去看，啊，大概走了有相当远的距离，这小鬼告诉他到了，啊，刑场就在此地，他看不到，他在恍然大悟，在佛经里面讲的，是自己业力变现出来的境界，不是阎罗王设的，啊，阎罗王没有办法废除啊。是你自己业力变现的，啊，这才晓得佛经里面讲这个道理。啊，这个地狱里面种种的这些境界、刑具、夜叉、卧轨，都是自己造作恶业变现出来的形象，啊，就像做梦一样。啊，相由体无啊，事由理无啊，所见的千差万别，就是自己这个念头妄想纷飞变出来的。所以一切法，佛讲得好啊，一切法从心想生的。啊，三恶道也是从心想生。为什么心里头有恶念？啊，我们明白这个道理，这才知道。如果不愿意见到三恶道，一定要把这个心里头这些恶念呢，不但是恶口啊，这个身造恶业不可以，念头都不可以有啊。
一切境界的一切法从心想生，所有境界都是法嘛，法界嘛，没有一桩不是从心想生的。有定功的人见到了，所以婆罗门女，你看刚得念佛三昧，她因为忆念她的母亲，这个境界就现前，五毒鬼王来接待她，稽首，这是礼拜呀，对她很有礼貌啊，来迎接她了，我问她。善哉菩萨，善哉是称赞，难得菩萨光临地狱，但是不晓得你是为什么因原因到此里来，请看下面经文。释婆罗门女问鬼王曰：“此事何处？”无毒答曰：“此事大铁围山，西面地中海。”这是他所见到的境界。这个大铁围山究竟在哪里？佛在经上讲的，我们这个四大部洲当中是须弥山，到底须弥山在哪里？七重山八海水八重水八重海，这个七山在哪里？经上讲的咸水海，我们现在看到的海洋水里面是咸的，佛所说的不是我们凡夫境界，我们凡夫见不到啊。对，这个东西有没有呢？决定是有。为什么我们见不到呢？我们没有能突破空间的层次。如果我们有定功，能够见到四度空间、五度空间、六度空间，那么这些事实真相一定是就在眼前了。这个地狱，这个铁围山西面地狱重海，婆罗门女是在定中见到，定中界限突破了。我们知道在中国唐朝时候，智者大师度法华经入定，在定中他见到灵鹫山，见到释迦牟尼佛还在灵鹫山讲法华经，他还在会下听了一座，这就是说在定中时他超越了时间，智者大师去释迦牟尼佛大概是1700年，这是他能够回到过去。那么自己在天台在那里打坐如如不动，他能够见到印度的灵鹫山，就超越了空间。所以只要有定功啊，定里面分别执着没有了，就能突破时空。
过去现在有许多修定的人都展现出这个能力，这是我们能信得过的啊！何况婆罗门女真诚恳切勇猛精进，他得的是念佛三昧啊！所以地狱境界他见到啊，再看经文，圣女问曰：“我闻铁围之内，地狱在中，是事实否？”啊，我闻是过去常常读经听经，听佛在经上讲的啊。铁围山里面大海之中啊，有大地狱，问他。这是不是事实啊？可见得虽然常常听经常常读经，佛讲的话也相信，依旧有问号啊。如果没有怀疑到这个地方呢，何必去问鬼王呢？又不就问他了啊，然后才晓得信心是多么难建立了啊！佛在大乘经里面啊，大经大论啊，像华严大智度论里面都再次的说明啊，信心难得，信为道源功德母。菩萨修行正道的根源在信心，信心真正建立不动摇，修行正果哪里需要三大圣七阶？这不需要啊！我们凡夫的信心，所谓的是露水道心，很容易动摇。小小风一吹，信心也丧失掉了，还有什么成就？啊，我们在经上读的很多啊，我们也看到许许多多的例子。自古以来，世法佛法，不孝父母，背死叛道，如果有成就，都落在魔道里面。啊，他将来成就不是佛道，是魔道啊！我们相不相信？这是都佛在经上说的。无所摄持正法一定是从孝养父母、奉事师长、如理如法、依教修学而成就。这是我们在读大乘经论里面不能不明白的，不能不细心去体会的。再看无独答复，无独答曰：“实有地狱。”非常肯定地告诉他，确确实实有地狱。啊，人。在这个世界，实在说，其他这个六道里头，其他道里头造恶少啊，造恶的机会机缘少，人间造恶的机会太多。
些人好善好德，只有阿修罗这一类，习气未断，还继续在造恶。恶道的众生我们讲畜生道、恶鬼道、地狱道，只是受罪，完全没有机会造恶。恶鬼道跟畜生道造恶的机会多少？毒蛇猛兽，那个心很毒啊，他也杀害别的众生，杀害得有限的，他一生当中能杀多少生呢？我们看到狮子老虎这些猛兽，你看他只吃饱了，小动物在他旁边走来走去，他就好像没看见一样。我们常常在电视看到这个动物器官上看到他那个一生杀生少啊，哪有人杀生的多啊？那人杀生不一定要吃他，就最容易造业了。人杀人不是为了吃人的，你看看今天造的核武，一颗这个核子弹下去要杀几十万人、几百万人，你说造的这个罪业多重？他怎么不堕地狱？地狱从哪里来的？恶业变现出来的，绝不是佛造的，也不是鬼神造的，是自己业力变现出来的。我们再看经文，圣女问曰：“我今云何得到月所？”婆罗门女就问无毒鬼王啊，我为什么会到这个地方来啊？他自己也感到很惊讶。无毒大曰：“若非威神呢，继续业力，非此二事，终不能到。”这个就是说明呢，像刚才我们讲的章太炎这个故事，章太炎没有造地狱罪业，也不是菩萨，所以地狱摆在他面前见不到。你要不是这两种原因，走到地狱也看不到，什么都看不到啊。必须有这两个条件。第一个条件，威神呢，就是菩萨到地狱去度化众生。这个他能见到。第二个，业力，就是你造作地狱的罪业，果报现前。圣女又问：“是谁何缘呢？而来永福多助罪人及以及恶兽啊！”这是向无毒请教这个水。为什么永福？永福就好像煮开的一样啊！这个水是热的，不是凉的。像那个水煮开一样，这个大海
是这么一个状况，这么多的罪人以及恶兽啊，漂流在这水里面，这什么缘故？啊，我们这个情形，《楞严经》里面讲的非常详细，啊，把这个现象道理都给我们说出来，所谓十希因受六交报啊，习就是习气，你造这个十种不善的习气啊，就十恶业的习气，上品十恶，你感受地狱里头六交的果报。恶毒大悦，此是阎浮提，造恶众生心死之者。啊，婆罗门女所见到的这个状况，阎浮提就是我们的地球啊，不是别的地方啊，是我们本地呀，那些心死之者，经49日后，无人及事，未作功德，就把苦难。生时又无善因，当具本业所感地狱，自然先渡此海。我们读了这句造恶众生，念到这些经文汗毛直竖啊，不是说的别人，说的是我们自己。我们起心动念言语造作，就像地藏经上讲的，无不是罪也。现在天天造，念念造，不间断的造，一口气不来的时候怎么办？这正是佛法里面所说的众生为果，菩萨为因。菩萨有警觉性，众生愚痴愚昧，果报没有现前，不在乎，不相信，果报现前后悔莫及了啊！所以叫我们断恶修善。哪是善？佛教给我们的基本法，观经上所讲的三种敬业啊，三福啊，佛说的那么清楚，那么明白，这个三种是三世诸佛敬业正因，这就是善。违背善就是恶，恶是善的反面。我们在这一生当中所作所为，是与善这一边相应，还是与向善这一面呢相反？相反就是造恶。与善相应，
福报在人天，你恶相应呢，果报在三途，在地狱。敬业三福，第一条，人天福。能够做到，来生在人天两道享福。啊，做不到，那就看你罪业深重啊，这三途受报。啊，三途都有。啊，恶鬼畜生地狱。啊，看你这个造作的轻重。那么第二条，小乘福，如果你要能够相应依教修行，果报决定在天上，享天福。如果修行有功夫啊，证到初果、二果、三果，那是无不还天，尽居天里面就享福。如果有违背，决定在地狱恶鬼受报，没有出生。啊，你看看，这个人道里头有出生，出生的报轻。啊，这个，地狱恶鬼就报得重。为什么呢？第二条福比第一条大，所以你修成了福也大，违背了堕落也苦，同样道理吗？第三条是大乘福报，你要依教奉行，你做了菩萨了，超凡入圣了，如果相违背了，必堕地狱。啊，不是魔鬼出生，一定到底。我们要搞得很清楚、很明白啊！理事都明了啊，而后我们才深信不疑。日常功夫在哪里做？起心动念处做啊，念念与佛相应，念念与道相应。道是什么？道是真如自性，与性德相应。我们这一生祈求往生，才可以办得到啊！怎么可以再造恶呢？啊，人生苦短，尤其现这个现代这个时代，整个世界的动乱、灾变无常啊！啊，一定要觉悟到，世间一切所有的，如幻如梦，一样都得不到，这是真的。啊，我们看看最近这个东南亚经济衰退，啊，多少有钱有富的，平常都是看到很了不起的人，啊，在听人家讲什么自杀了。为什么自杀？破产了。佛在经上讲，财为无价功有啊。我们明白了，
边都不沾，一心向道，我们才有救啊！佛在经上说，财、色、名、食、睡、五欲，地狱五条根。你要是贪念不舍，这地藏经上讲的地狱境界就有份了。婆罗门女所见到的这个境界，是我们这个地球上造作恶业的众生。你看造作恶业众生有多少，这个里面不是说我信佛的人才会堕地狱，不信佛的人就不堕地狱，没这回事啊。如果说不信佛的人就不堕地狱，那我们就不要信佛了，不信佛的人照样堕地狱啊。不管你信不信，你修善你决定升天，你造恶决定堕落，一定道理，不管你信不信啊。心死之者经四十九日后，没有后人给他陪福啊。这个人死了以后做棋，做棋这个道理做法都是出在地藏经。佛经上讲过，这个人死了以后还没有到其他道里面去投胎啊，这是中阴身。中阴身每七天有一个变异生死啊，这他很苦，所以七天的时候给他做一次这个超度的佛事，减少他的痛苦啊，给他修复啊。生时又无善因，没有做过什么好事啊，当具本业所感地狱，自然先度自害，自然是没有任何人逼迫他了。这个地狱不是人设计的，不是阎罗王设计的啊，自自然然业力设计啊，那么才有这个现象。我们继续往下看经文，是海东十万游巡，又有一海其苦备此，彼海之东又有一海其苦复备，越往里面去罪业越重。所受的苦比你所见到的要增加很多倍啊。你现在所见到的是第一重海啊，这是造作轻的你看到的，那么极重的你没见到。善业恶因之所招感，共号业海其处是也。你所看到的这个就是佛在经上讲的业海，业海是苦海，善业是生于意，造作不善的恶因才得这个果报。
如是。设法界亦如是。这个现象都是自心变现的。华严经上讲一个总原则、总纲领，唯心所现，唯识所变。啊，唯心所变，这个里头没有识。啊，没有识就是没有妄想分别之处。啊，诸位要知道，妄想是阿赖耶。执着是莫那，分别是第六意识。啊，如果不用八识，啊，不用八识五十一心所，那就是唯心所现。唯心所现的境界，佛在经上叫它做一真法界。如果你落在妄想分别执着里面，就把一真法界了里面起了变化了，为识所变，随着你的业力，这个业力就是妄想分别执着，变现出十法界。识不是数字，这个诸位要懂啊，识是表无尽啊。你看每一个人妄想分别执着不一样啊，不相同啊，每一个人变现的法界不一样，所以法界无量无边啊。如果落在贪嗔痴慢，变现出来的境界就是这里讲的一海了。这个是婆罗门女亲自见到的，请看经文：圣女又问鬼王无毒曰：“地狱何在？”啊，他就来问我：“地狱在哪里？”无毒答曰：“三海之内是大地狱。”啊，你所今天看到的业海啊，这个业海就是地狱。其数百千，各个差别。大地狱还有附属的小地狱。所谓大者，具有十八，啊，这是我们世间人常讲十八层地狱，啊，十八地狱是讲大的。啊，四有五百，苦毒无量；四有千百亿无量苦。这个大地狱经里面所讲的八寒八热，啊，佛在经上告诉我们，大地狱都在铁围山的下面，啊，我们看经文，圣女又问大鬼王曰：“我母死来未久，不知魂神当知何去。”啊，这他在打听他自己的事情。啊，他告诉无毒鬼王：“我的母亲死了以后啊，还不久，不知道现在啊，他的魂神在什么地方。”我们世间人讲灵魂呢，鬼王问圣女：“菩萨之母再生细火行业。”啊，就问他：“你的母亲在世的时候是从事哪一个行业？”啊，从事哪一个行业
就知道他所造的业善与不善。大致上可以能判断死了以后他到什么地方去了。圣女答曰：“我母邪计，知见不正的。”这就是正与邪。什么叫正知正见？我们要清楚，要明白。说实在话，六道凡夫知见都不正，这是我们必须要知道的。我们如果是正知正见，怎么会到六道来？六道之外，声闻、缘觉、菩萨佛，声闻是正觉，菩萨是正等正觉。鬼王问这个婆罗门女说：“你的母亲这称她菩萨了，菩萨之母，在生之前从事哪一个行业？”婆罗门女说：“她母亲邪见，邪正有标准在佛法里面。”阿罗汉的知见才算是正知正见，所以佛在经上提醒我们，在没有证的阿罗汉果之前，不能相信自己的知见你要以为你自己知见是正确的，问题就出来了为什么说阿罗汉的知见才算是正知之见？阿罗汉已经将见思烦恼断掉了也就是说，看什么事情客观的这个都容易懂。为什么呢？他没有我无我了，我执断了。六道凡夫起心动念有个我，有我就有成见，有主观观念，你对于这个一切事理自然会看错我以为对，我以为正确，我的看法了就糟了所以断了见思烦恼，知见才算是正啊，标准在此地每一段见思烦恼，哪里来的正知正见那个我们现在要怎么办？我们初学佛，见思烦恼一品都没断，唯一的办法依靠佛这就说到三皈依的重要了。依法不依人说法一定还得要有老师指导，没有老师指导，你在佛法里边也没有办法依靠。佛说的经论太多，你要一切都依，你没有智慧，没有智慧，佛在经上说空，在那个经上说有，那到底是空是有呢？你就搞糊涂了你就没有办法依靠了我初学佛的时候，台湾大学有个教授也挺有名气的，现在不在了他就告诉我，他说佛经里面讲的有的时候有道理，有的时候没道理。我说哪些地方没道理？
他说我看过金刚经，我说金刚经怎么说？这像两桶水倒过来倒过去。他又会说有，又会说空，到底是空还是有呢？叫人模棱两可。所以佛说，佛法无人说，虽智莫能解。别看到是大学名教授啊，不行啊。可见的正知正见难啊，没有正知正见，要是邪见之人还机会三宝啊，怕的是我们自己虽然是出家了也犯这个罪啊，不知不觉做着造这些罪业，自己不晓得，总以为自己为师啊，自己没错，看到别人过失，是或占性呢？寻又不尽，他这个四句话，我们细细的来想一想，观察这个世界，再反省自己。恐怕自己都犯了，我们的信心入谁道心呢？若有若无啊，经不起考验的，小小的风浪，我们的道心就失掉了，信心就没有。敬这个字更不容易了，尽从信心生起的，没有信哪里会有尽心对佛菩萨对父母尚且不恭敬，怎么能够敬人敬事敬物，谈不上啊。所以你才晓得这个多难，我们读这个四句话要警惕自己，常常把这个四句话摆在面前当座右铭啊，说死虽日前呢未知深处，日前就是死没有多久啊，不知道他现在生到哪里。那么这个说明鬼王就知道，大概知道他落在哪一道了。无独问曰，菩萨之母性是何等啊？这再问一问，你的母亲啊，什么名字？圣女答曰：“我父我母，居婆罗门中。”啊，这在印度算是贵族。啊，印度自古以来四姓阶级很严。啊，最尊贵的是婆罗门。父号是罗善县，母号月地利。啊，把他父母的名字说出来，这个名字都很好啊，都是好名啊。名字虽然好啊，做的事情不好啊，名实不相符啊。无度或长。其菩萨曰：“愿圣者却返本处，无智又亦悲念。”啊，无独听了之后，啊，这是七百，其实很恭敬的，啊，很恭敬的，向婆罗门女报告啊，啊，
这个齐用现在的话就是报告的意思啊，很恭敬的说啊，那请你可以回去啊，不必忧念啊。为什么呢？越地利罪女啊，确实他到地狱来过啊，是在这个地方受苦，没错啊，他的事情大家都知道。三天以来精进三日啊，他现在不在此地，是在真的受罪，但他已经升天了，那这升他的天了，已经升天了。云臣孝顺之子，为母设供，修复布施觉华定自在王如来他寺啊，这是听说他有个孝顺的儿子为他修复啊。那么他修福供佛啊，布施这是孝感天地啊，真诚的孝心动天地鬼神啊，经常给我们讲孝养父母，养父母之身，养父母之心，养父母之志世间人常讲望子成龙啊，望女成凤啊，那是父母之志，也就是希望自己的儿女将来有真正的成就，出类拔萃啊。可是世间很多父母邪见，以为得到世间的功名富贵呀，这就是出类拔萃了。这个观念错误啊！啊，怎样才是真正出类拔萃呢？超凡入圣啊，成佛成菩萨，那是真正的出类拔萃了。啊，世间所有一切的成就，不能相比。世间怎么样的成就出不了六道轮回啊，唯有做佛做菩萨了，不但超越六道，超越十法界了，这才是真正的成就啊。做父母的人没学佛，不懂得这个道理，不了解事实真相，我们接触佛法明白了，我们要做到啊！不能说父母不知道我们就不干了。好事善事，父母虽然不知道，等我们做到了，父母得大善利，菩萨之母啊，那还得了吗？那么这个供佛、布施这三种行都有啊，所以这个里面讲的啊，舍供这是前面我们读过，婆罗门女供养觉华定自在如来王啊，自在王佛形象。因为他相法是切感动佛教他修行的方法，
他回去之后勇猛精进，依教奉行，这是修福啊，这是布施啊。修福布施给谁呢？给他的王母。所以他修的这个布施是法布施啊，这就不是财布施了啊。供养里面这是法供养，依教修行供养，这个福太大了啊。所以古王说了，非为菩萨之母得脱地狱，不但是菩萨，你的母亲啊离开地狱，脱离苦海了。应是无间罪人，此日习得受乐，具通生起。你看菩萨之母的孝顺之子，得他这个福，他升天了。跟他同时设在地狱里受刑的人，通通都沾光了，都沾他的福报了，一起升天了，不是菩萨之母一个人升天了。跟他同在地狱里头受罪的这一批人呢，同时升天了。然后你才晓得布施的福报不可思议啊。婆罗门女依教修行的功德不可思议，这个是真的事实，不是在这里讲故事，不是拿这个来劝善，这个要懂得千真万确的事实啊。你自己修行成就了，不晓得要度多少人啊。所以佛法里面呢，常常讲不可思议，不思议境界，我们从这些地方多少能体会到几分。贵王言毕，贺章而退。贵王把这个事情报告完了，他就退走了。婆罗门女寻如梦归，就好像做了一场梦一样，其实他不是在梦中，是在定中，从定中啊出定。悟知悟此事矣，他觉悟了，这个事情完全清楚，完全明白了。便于觉华殿自在王如来他向之前立弘誓愿，愿我尽未来劫应有罪苦众生广舍方便，实令解脱。这是地藏菩萨在因地第一次发愿，第一次发心学佛是大长者，见到佛的形象发心这个是前面我也在跟同学们提示，形象要好，常常想到我们是如来弟子，尤其是弥陀弟子。弥陀是光中极尊，佛中之王，我们怎么能给阿弥陀佛丢脸呢？我们如果心地起一个不善念，
就对不起阿弥陀佛。我们做一桩不善事，我们就有很重的罪业啊，哪里能称得上阿弥陀佛的学生？阿弥陀佛学生是这个样子的吗？真正做一个阿弥陀佛的好学生，一定是依教奉行啊。为什么叫你天天读诵大乘啊？天天读诵大乘，就是天天记住阿弥陀佛对你的教训啊。佛教给我们做的，我们做到没有？佛教给我们不可以做的，我们是不是还在造作？真正名副其实做阿弥陀佛的学生，你这一生当中决定得生净土啊！现前在世，人不尊敬你，那难怪呀，人是凡夫，肉眼凡夫啊，他连佛都不尊敬，他怎么会尊敬你？可是你要晓得，祝福护念赞叹呐、啊，蒙天鬼神菩萨尊重你何以故呢？这些人由他心通，由天眼通啊，他们能看到你的善行，他们知道你起心动念了、啊、凡夫不知道，凡夫愚痴啊。地藏菩萨在此地教我们法印，做出榜样来给我们看。这个愿就是四弘誓愿啊，愿我尽未来际劫，来际劫，这在时间上没有终止的，永恒的啊，不是说这段事情我要做多少时间，没有啊，啊，我要做一劫，做十劫，做百劫，做千劫，没有。敬未来积极、啊、那么帮助这些罪苦众生的对象也没有说一定啊，应由罪苦众生不减怨亲，只要看到有受苦受难的众生，他就广设方便，是广设方便，就涉及后面的三愿，前面这个众生无边誓愿度啊，设什么方便？广设什么方便？断烦恼、学法门、成佛道，这都是广设方便啊。我们自己不断烦恼，自己不学法门，用什么方法度众生？我们由此可知，菩萨断烦恼、断习气、学法门，不是为自己，是为一切罪苦众生啊！啊，乃至于成佛道，也不是为自己。啊，看看这个世间，这一些造作极重罪业的众生。我们要有这个心愿呢，我今天所有一切修学为他们呢，不为自己啊，为自己可以马虎一点，可以随便一点，看到芸芸众生呢都在造极重的罪业，
我们一点懈怠含糊的心都不可以有。为什么呢？要救度这些苦难众生，样样要认真的，样样要勇猛精进，啊，那你要问我自己修行成就行吗？能度众生吗？这经文摆在此地，婆罗门女一个人修行啊，一个人成就啊，不但他母亲得度，跟他母亲受苦的这一些啊，这一活在地狱里面受刑的这些众生通通升天了，这不是事实摆在此地吗？我们还有什么疑惑呢？一个人成就了就能度无量无边的众生啊，怕的是你自己没有成就啊。装模作样啊，这不行啊，这哪里能帮助人呢？一定要从自己本身真干啊，用世间话来说，我们提出一个四好，存好心，行好事，说好话，做好人啊，这些年来我们在世界各个地方提倡四好啊，做社会大众一个好样子啊，让社会大众见到这个样子啊。所以经里面这个第一段讲长者子佛所示现的样子形象，让社会大众接触到这个形象有所感悟啊，就能感动，这就是度众生了啊，他觉悟了，他回头了啊，他向你学习，向佛法学习，这个人就得度了。得度的人必然是逐渐逐渐度，这一个觉悟了，他会劝导他的周边，他的亲属朋友邻里乡党，你说这个影响力多大呢？决定不能以为我一个人修行有什么用啊，在经上告诉我们一个人修行产生不可思议的效果啊，这个地平经最重要的就是后面地藏菩萨做出榜样教我们发心啊，佛告文殊师利，是鬼王无毒者当今财首菩萨时，婆罗门女者及地藏菩萨时，这是过去无量劫前的，现在都成就了啊，那个时候的无毒鬼王，现在的财首菩萨，那个时候的婆罗门女，就是现在的地藏菩萨啊，这是讲啊无量劫前因地的故事啊。请看经文，地藏菩萨本愿经分身集会品第二，
而是百千万亿，不可思，不可议，不可量，不可说，无量阿僧祇世界，所有地狱处，分身地藏菩萨，俱来集在忉利天宫。这段经文，诸位有没有看出它真正的意象在哪里？二十是释迦牟尼佛在忉利天宫旗开这一次法会之事啊，十方世界诸佛如来菩萨大众云集之时，世尊跟文殊师利菩萨这一问一答，这一个段落终结的时候啊，我们看到下面这个数字真的是天文数字，没有法子计算了啊，百千万亿，不可思，不可议，不可量，不可数，下面是无量阿僧祇世界，世界无边啊，众生无尽，所有地狱之处分身地藏啊，我们九华山的金地藏啊也是分身之一了，无量无边的分身啊，分身之一了，俱来集在忉利天宫啊，诸位要晓得，这是说明说的世间呢造作罪业堕地狱的人之多啊！地藏菩萨在分身啊，分这么多的身，你就晓得有多少地狱。这个世间多少造作地狱罪业的人，主要的意思在这里。所以看到这个现象实在太可怕了，众生为什么造这些罪业，没人教啊，一切众生都有善根，都有一个向善的心呢，可惜没有人教导他，没有人帮助他。那么佛在这个经上真正的用意都是叫我们要学地藏菩萨，要做地藏菩萨的分身啊，我们能发愿，我们能够自己做榜样，做表率，处处劝导一切众生断恶修善，这就是地藏菩萨的心啊，地藏菩萨的愿，地藏菩萨的心啊，四众同修，在在处处记住，为大家做榜样，在你的家庭为你一家人做榜样啊，在这个道场为这个道场四众一切同修做榜样，不要说说、哎、他不做嘛，我为什么要做，那你就错了，他堕地狱我为什么不堕地狱啊，那不就是个意思吗，他堕地狱我要救他了，我怎么救他呢，我做个样子给他看，这个才对的。
他贪财，我为什么不贪呢？他争是这争夺利，我为什么不争呢？这就是做一个地狱的形象，把所有一切众生都拉到地狱去了。这做错了。我们看到别人堕地狱，我们要做一个如何脱离地狱的好样子，超越苦海的好样子，这就对了。不可以说人做哦，那许多人通通都做，全世界的人都做，我一个人不做。做的人迷惑颠倒啊，不做的人觉悟了，回头了，要懂这个道理。在这个世界，劝人一口难啊！你劝别人做，你自己为什么不做？人家怎么会相信？一定要自己做到，才能够启发别人的信心，才能够诱导别人向善。一定要身体力行，佛是这样教导婆罗门女的，也就是教导我们大众啊，一定要认真呢，要回头啊，要勇猛精进。再看底下经文，一如来神力故，过一方面于诸德解脱，从一道出者，亦各有千万亿诺由陀数，共持香花来供养佛。那么这段经文所说的，跟地藏菩萨同来的这些大众，这些大众说实在话，就是接受地藏菩萨的教诲觉悟了。华严经上所谓的是大心凡夫，今天分身地藏通通集会在忉利天宫，这些大心凡夫从地狱里面脱身了，也随同地藏菩萨到忉利天宫来见释迦牟尼佛。忉利天宫今天这个大会无比的殊胜，为什么呢？一切诸佛如来都在此地，这个供佛供的是真圆满了。极乐世界的这些大众往生到极乐世界，还要分身到虚空法界诸佛刹土那边去供佛闻法了。他们今天诸佛如来通通聚集在一堂，不必分身到各个刹土去这个这些大心凡夫随同地藏菩萨的有大福报，一时一处遍供一切诸佛如来，你看这个多殊胜，比极乐世界殊胜的太多了从这个地方我们才体会到地藏法门的殊胜地藏修学的殊胜，处处都显示出第一了，超越极乐世界。这个是所有法门的大根大本他们
都拿香花来供养佛，香花是表法，修表净性，花表依教奉行，花表因，修因正果。这个所表的是儒教修行供养，这才是真供养。请看经文：别住同来等辈，皆因地藏菩萨教化，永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佛在此地教给我，告诉我们了。跟地藏菩萨同来，这些大众能够参与忉利天宫这一会，都是接受地藏菩萨的教化。得生性根啊，我们讲的无根无力了。信尽念定慧，它有根啊，这个可贵。有根才永不退转于无上菩提啊！这些人，这个信根成就之后，心心所向往的是无上菩提啊！世出世间一切法都无留念，只是希求无上菩提。世诸等众，久远借来，流浪生死，六道受苦，暂无休息。这是说这些凡夫啊，这是大型凡夫先叙述他们过去在六道轮回啊，实在讲就是我们这批人呢。生死疲劳，从来没有休息过。以地藏菩萨广大慈悲身世缘故，过祸过正。这一句是说得度的因缘，承蒙地藏菩萨的慈悲教诲，地藏菩萨的种种方便啊，显示出佛法里常讲的慈悲为本，方便为门。地藏菩萨是大慈悲心呐，种种方便呢，这是说他的善巧。为一切众生做种种事情。换一句话说，为一切众生做种种不同的形象，令一切众生见色闻声，接触这些形象能有所感悟，知道回头，这就是菩萨的善巧方便。
是以菩萨为众生做事做饭呐、啊，做表率做模范。我们这些人接触之后，都有所感悟，而回头修行正果了。这个果虽然是不是像通途所说的声闻缘觉菩萨，他获得是大心凡夫之果，这就非常非常之难得。菩提心升起来了，烦恼没断，菩提心生，这叫大心凡夫。既知陶立，心怀永耀，瞻礼如来，目不沾湿。这是形容这批人到达陶立天宫的时候那个欢喜，欢喜永耀，完全表露在形态上，显示出感恩之心，感激地藏菩萨教诲，感激诸佛摄受之恩，完全行路无疑。再看下面经文，二是世尊数金色臂，母百千万亿不可思不可议不可量不可说无量阿僧祇世界诸分身地藏菩萨摩诃萨帝。这个意思，说这么多的数字，意思非常非常之深，显示十方世界造作恶业的众生无量无边他这个真理意思在此地所以地藏要分这么多的身去帮助这些苦难的众生地藏菩萨分身越多，我们就知道地狱越多，知道地狱越多，就晓得造作地狱罪业、受地狱苦报人数之多。那么在陶地天宫，世尊安慰地藏菩萨了。摩顶之后，二座是也，摩顶是安慰。佛就说了，无欲无著卧室，教化如是刚强众生，令心调伏，摄邪归正，设有一二上卧席在。那么这是释迦牟尼佛在天宫啊嘱咐地藏菩萨，地藏菩萨的责任比什么人都重佛不在世的时候，教化众生的使命就委托给地藏菩萨诸位要晓得这道理在哪里，释迦牟尼佛为什么不把这个救度化众生的事情托付给观音菩萨，为什么不托付给普贤菩萨文殊菩萨都是大菩萨，为什么不托付给他们，要托付给地藏说实在的话了，那些菩萨度不了没有法子度唯有地藏菩萨能度大家懂不懂这个意思，地
地藏菩萨叫什么？孝亲尊师。如果这个人不孝亲不尊师，什么菩萨佛来都不了。地藏菩萨教学是打地基呀，教小学一年级啊，观音菩萨教二年级啊，文殊菩萨教三年级啊，普贤菩萨教四年级啊，一年级都没有教好的，后来不能教了啊。所以诸位要懂得成佛从难的称起啊，孝亲尊师啊，地藏菩萨开的课门就是孝亲尊师啊。这一门课学不好，其他的别谈了啊。所以孝亲尊师做好了，观音菩萨才使得上力啊，才叫你大慈大悲啊，把孝亲尊师扩大啊。那是观音菩萨教的就是这么一个道理。所以佛不在世的时候，一定要让地藏菩萨代表佛啊。纵然不能提升这个境界，你真正能做到孝亲尊师了，就不堕三恶道啊，出不了三界，但是不堕三恶道。所以这个是佛法的根本法了啊。我们在根本法上不能建立，学佛说实在话只是一个原因而已啊。这个华严经里面讲这个十种根基啊，这是原基，就是这一生得不到利益啊。你在佛法里熏习一点种子落在你阿赖耶识里头，要等来生后生多生多劫因缘成熟再接触它给众生种原因，这一生当中决定收不到效果啊。如果在这上奠定基础了，地藏法门奠定基础了，也就是说三福里头第一福做到了。诸位要晓得一部地藏经讲的是什么，就是孝养父母，奉事师长，慈心薄杀，修十善业，就这四句啊。所以我当年在美国东岸各个城市讲地藏经大义，有些人觉得奇怪，哎，净空法师专修净土的，专弘净土的，怎么讲地藏经啊？哎，有人来问我，我说我没讲地藏经。那你原海一带我到处不是讲地藏经的。哎，我说你们不懂啊，我讲的是净业三福第一福啊。啊，还是专修专弘啊，没离开我的净宗啊。啊，释迦牟尼佛教导维西帖夫人。维西帖夫人是求生西方净土，请教释迦牟尼佛教导他往生的方法。世尊在没有传授他念佛方法之前，先教他修净业三福，告诉他这是基础，三世诸佛都是以这个基础而成就的。像盖房子呀，教你怎么盖房子，先教你打地基啊，地基做好了再教你怎么做法。你说这个多重要啊。那么一部地藏菩萨本愿经就是三佛里头的第一佛，你说多重要啊。为什么我在一个新的道场一定先讲地藏经，不讲别的经啊？没有一个孝顺父母、尊师重道的心，那什么都不要谈了。你怎么能建立佛法？
佛法是教学，是教育，师道，师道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啊，孝道没有了，师道就没有了，那还谈什么？这个重要啊！我在这20多年来，念念都没有忘掉，我提倡建祠堂。中国自古以来，这个祠堂是教孝的一个中心。啊，你现在的政府政策，每一家的祠堂没有了，废除了，啊，也是个好事情。废除之后啊，又有新的建立。新的建立应该怎么做呢？应该建共同的祠堂。不要一家一家的，啊，一个县建一个祠堂，啊，各县宗祠，啊，过去是一家了，张氏宗祠、李氏宗祠，现在我们新的，啊，符合国家社会主义的这个政策，啊，建共同的祠堂，好，全国人团结成一心，啊，每一年春秋祭祀祭祖，由县长主祭。这个好啊，啊，每一县推选几个代表来陪祭，比以前这个孝啊更要发扬光大，啊，国家建一个总祠堂，啊，由国家主席来祭祀，啊，每一个省有省的总祠堂，每一个县有县的总祠堂，好啊，提倡孝道啊。不要再一家一家的，让整个国家的这些各县宗族啊都能团结成一体，啊，所以一个破坏之后啊，有一个圆满的建设，比以前更进步啊，更殊胜，啊，这样就正确，啊，所以我提倡建立百姓宗祠，啊，不但自己国家每一个县市要建立，在海外有华侨的地方统统都建立。好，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这里。